iPhone 是目前最安全的手机，最简约和最干净的界面。在手机里面，你找不到任何的垃圾，不会有奇怪的内建软体。iPhone 手机更新更稳定，使用时间再长，依然保持新手机的快速流畅，系统稳定，电池寿命更耐用。现在就开始拥有一只属于你的 iPhone。iPhone 是目前最安全的手机，最简约和最干净的界面。在手机里面，你找不到任何的垃圾，不会有奇怪的内建软体。iPhone 手机更新更稳定，使用时间再长，依然保持新手机的快速流畅。